你的皇帝回来了。有情况，整装待发，1、2、3、4，老高前。大家好，我是电动腿哥。刚才这几段性感且狂野的歌声，就是我9号 M95C 的自定义音效。相信有很多是在双11购买了9号 M95C 的新车主，和即将到来的双12打算购买 M95C 的准车主，想设置却不知道如何设置自定义音效的，有的老铁麻烦在评论区扣个9哈。今天这期视频给新95C 车主和准车主们上实操教程，一定要耐心看完，记得点赞、收藏、加转发，让更多新车主们轻松学会。话不多说，来次购。首先要把9号出行 APP 升级至最新版本，也就是 6.2.10 版本，固件也要升级到最新。切记，固件升级的时候一定要坐在车上连接蓝牙，保证万无一失，不然就有可能出现失败的几率。升级完以后，自定义音效就会显示出来。接着打开抖音，搜索一首你想设置的音乐，这里给大家设置一段大小姐驾到的配音。大小姐驾到，通通闪开！点击右下角箭头，找到保存本地，下载至手机相册，然后进入9号出行 App 里自定义音效，点击加号，点击文件，在文件里找到刚才下载的音乐，点击这段音乐后 APP 会自动读取，耐心等待读取完之后进入截取片段页面，最大可上传4秒。我们找到大小姐驾到这一段，截取选择后听一下。大小姐驾到，通通闪开！别激动，再点击下一步，音效名称改成大小姐驾到。保存成功后，我们选择设置在 Hello 音效里。设置音效的时候，不要离开车辆，也不要离开设置页面，耐心等待大概10秒钟左右。提示我们已设置完成，我们来听一听效果如何。大小姐驾到，通通闪开！哦了，就这么简单，消费了吗？老铁们，赶快给你们的 M95C 设置成自己喜欢的音效吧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了，再见，臭宝们。